如果不能消灭史密斯，无论矩阵还是人类世界都会崩塌。所有人在此见证着最后的一战，而为首这位正是由先知转化而来的最强特工。无需多言，两人直接发起了冲锋。猛烈的一击之后，两人同时被击飞出去，尼奥安然落地，而史密斯却重重的摔落。显然第一局他落了下风。紧接着史密斯一飞冲天，尼奥紧随其后，两人的碰撞在空中爆发出了巨大的音浪，宛如两个超人在空中对决，都是突破了矩阵限制的存在。片刻过后，尼奥被一击轰进了大楼，还没等他稳住身形，史密斯已然冲了进来。尼奥一个跳跃闪过，两人在空中对视，尼奥一个后翻蓄力，借用巨大的冲力发起了冲锋。被击飞的史密斯愤怒不已，毫不犹豫的再次发起了撞击，尼奥也丝毫不虚，两人再次碰撞在一起。然而这场惊世大战始终要落下帷幕，最后一次碰撞之下，尼奥终于倒下去，史密斯占得了上风，抓住机会的特工还补上了重重的一击。